第38章又开始。母亲见父亲这时候才回来，不禁当着奶奶的面抱怨父亲说怎么去了这么久。听见母亲的抱怨，奶奶看了一眼父亲，却并没有说什么，父亲则一声不吭。然后奶奶进来到屋子里，见我好端端的，也松了口气，一直绷着的脸这才舒缓下来。然后她亲自问了我事情的经过，然后拿着纸钱和香就往浴室那边去了。我看见奶奶无疑是朝着浴室烧了纸钱，敬了香，期间也默念了一些什么。昨晚之后，我看见她拿出了一个鸡蛋，鸡蛋上拴着一根红线和一根黑线，放在浴室门口，叮嘱父母亲说，明早天亮之前，不要打开浴室的门。又叮嘱说，如果半夜听到有声响，不要出屋子，明早起来看这个鸡蛋，要是鸡蛋不见了，这几天都会没事，要是鸡蛋没了或是碎了，那么就得赶紧想办法。奶奶毕竟不是先生，能做的也只有这些。做完这些，她又叮嘱我一定要小心这些，不要再出之前的事了，然后就回去了。等奶奶走了，母亲才问父亲怎么去了这么久。父亲没有隐瞒，说他去找沈奶奶了。才听见父亲说去找沈奶奶，母亲当即就责备道，你怎么就不听劝呢？让你不要去你偏要去。说完之后，大约他自己也觉得奇怪，又问说，既然你去请了，怎么是石头他奶奶来？父亲这才说，他去了沈奶奶的住处，说了来请他的缘由，沈奶奶却回绝了。父亲说，沈奶奶的理由很简单，他说他和我没有缘，帮不了我，这事还是找奶奶来帮忙，奶奶他会做好这件事的。父亲吃了闭门羹，就去找奶奶了，奶奶二话没说就来了。母亲听了父亲的解释，也就没有再说别的什么。我在旁边听着，小心翼翼地问了一句，沈奶奶到底是什么人？母亲率先回过神来，她替我抚平了身上的衣服，和蔼地和我说，大致意思是，如果我不想出事，就少提沈奶奶。奶奶走后，父母亲就不让我再走出屋子去了，说我要拿什么或者需要什么，他们帮我就可以了。而且他们在下头特地给我腾了一个房间，让父亲和我一起睡，也好有个照应。那天晚上我睡得很早，至于父亲是什么时候来睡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感觉一觉就睡到了第二天。醒来的时候，父亲已经起床了，我醒的时候正好听见父亲和母亲在外面交谈着什么。我起来，然后看了浴室那边一眼，问说浴室门口的鸡蛋怎么样了。母亲起来的最早，她说她一大早起来就去看，发现烧的纸钱灰烬和香梗也还在，唯独这个鸡蛋不见了。奶奶说过，如果鸡蛋消失了，就说明这几天会太平。我稍稍松了一口气，然后问母亲说，那么浴室还能用吗？因为每次抄经之前都要沐浴，这是母亲他们也拿不准。于是父亲说他去问问奶奶，后来回来告诉我说，奶奶说最近最好不要用浴室了。我觉得奶奶对我的态度有些冷了下来，不像之前那样了，如果换作是从前，她一定一大早就过来了。可是这次父亲去问她，她也只是简短地告诉了父亲，父亲一个人就回来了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好像失去了什么一样，闷闷的不自在，但也不好说什么。于是就坐在客厅里抄经文。又这样平静地过了两天，到了第三天傍晚，先生来了。他来到家里，特别是见到我的时候，虽然表情有些微微的变，但还是说道，看来我来的并没有晚。见先生回来了，我才觉得安心了一些，然后家里就将最近发生的事告诉了先生。先生听了说是奶奶用鸡蛋和我在镜子里看见的那东西做了交易。鸡蛋就是媒介，但至于镜子里的那个影子是什么，他现在也不好断定。我本以为就这么多，可是在见到先生之后，父亲吞吞吐吐的，似乎有什么要说。先生见他这个表情，专门问父亲想说什么，可是父亲好像忌讳我在场，而且母亲也知道。母亲补充说是关于我的，问先生说是不是让我回避一下。先生看了看他们，又看看我，说不用回避，我应该知道这些，有些事不是越瞒着我越好。于是父亲这才说了，他说的竟然就是昨晚的事。父亲说昨晚我睡得早，他是后面才去睡的，但是因为傍晚时候发生了这事，他焦心睡不着，
但见我睡得正香，也就没有乱动，只是睁着眼想着这些事。他说好像是感到我翻了一个身，似乎是侧着身子朝着他这边翻了过来，父亲是仰面睡的，见我翻身也没动，只是好像觉得不怎么对劲，因为他好像感觉不到我在熟睡。然后他就看了我，可是这一看竟然发现我正睁着眼睛看着他，顿时吓了他一大跳。他小声地问我说，石头，你醒了？但是我根本就没有反应，父亲意识到不对劲，正要有所动作，忽然听见我说，我刚醒，见你醒着。父亲听见我说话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然后对我说，那快睡吧。他说我就动了动身子，闭上眼睛继续睡了。父亲说虽然他觉得有些奇怪，但是最后还是认为这是他多想了，后面他自己也就睡着了。哪知道等他半夜忽然睡醒的时候，就看见眼前蹲着一个人。父亲是侧着身子朝着床沿睡的，他醒来的时候睁眼就看见前面有个人，吓了他一跳。可是等他辨认清楚的时候，竟然发现这个人是我。他说我蹲在床边上，眼睛都不眨地看着他，动都不会动。见到这样的情景，父亲一下子就坐了起来。可就在他坐起来的时候，他说我也站了起来，然后就像是梦游一样的绕回到了另一边，上床拉过铺盖就睡了。父亲注意到一个细节，我没有穿鞋，于是他看了他这边的床沿，果真见到我的拖鞋还好好的放在这边。这下父亲才意识到不对劲了，于是之后的时间里他一直都没有再睡，但是他不懂驱邪的法子，于是只能按兵不动，免得惊动了我。父亲说后来我就一直在沉睡，而且一直打鼾，声音很大。父亲说我睡觉是从来不打鼾的。到了第二天早上，父亲就将这事和母亲说了，早上过去奶奶那里的时候也顺便告诉了奶奶。奶奶知道了之后说让父亲他们先不要惊动我，等先生来了再说。于是父亲他们就一直忍着，直到今天先生来。先生几乎是蹙着眉听完了父亲的讲述，然后详细问了所有的经过，包括有没有感到周围有特殊的情形，比如说一些异常的声音，或者有些莫名的寒冷等。父亲说似乎没有，先生让母亲在客厅里陪我，他和父亲去浴室里看看。先生和父亲在浴室里看了好一阵，最后先生在镜子边上找到了一根挂在棱角上的黑线。如果没有猜错，这根黑线应该是奶奶绑在鸡蛋上的。先生没有去拿这根线，而是和父亲退了出来。出来之后，先生就让父亲去准备一碗鸡血，还有就是让父亲记得将鸡血淋一些在符纸上，然后他拿了一叠符纸给父亲。然后母亲去帮父亲做这些，先生拿了一炷香，香梗用符纸包住了，又拿了一把刀放在茶几上，再找了一些米用一个杯子盛了，也放在茶几上。先生让我坐在茶几边上，叮嘱我说过会儿我不要离开客厅，就算有人喊我也不要出去，如果听见一些奇怪的声音或者看见一些奇怪的东西的话，就用茶杯里的米往门外砸，边砸边念他教给我的经文。而我手上的这炷香，在他们开始往浴室里贴符的时候我就点起来，记住我一定要捏紧，不要让香掉在地上或者说熄掉。如果香点完了，外面还没有结束，就让我用刀子划开自己的指头，将血浸在香梗的符纸上，贴在自己的胸口上。我记住了先生说的话，然后先生在门两边各烧了一些纸钱，两边各插了一炷香，又端了一杯水，用镇子在两道门上各敲了一遍，每敲一次，就往门上喷一口水。等父亲端了鸡血和拿了淋了鸡血的符纸来，先生让我点着香，直到得了我的回复，他们才开始。我在客厅里，门窗都是关上的，我捏着香，也不敢动。外面几乎听不到先生他们的任何动静，这种等待让我觉得时间过得很慢，而且还是这种诡异的寂静下的等待。于是我只能看着手里的这炷香，感觉就像在看一节燃烧的生命一样。这种寂静被打破，是被敲门的声音，我听见忽然有一阵剧烈的敲门声，起先我没反应过来，以为是父母亲谁在敲，但是马上我就反应过来，这门从外面是可以打开的，又没有上保险。顿时我想起先生说的话来，于是一只手捏紧了香，
一只手抓了茶杯里的米，就往门上砸了过去。我听见米砸在门上的细碎声音，同时还伴着敲门声的忽然消失。第39章，蛊惑。到了这里，我基本可以确定这敲门声是怎么来的了，或者我能听见这样的敲门声，甚至都有些错觉的成分在里面，因为如果这敲门声是真的话，父亲他们就在院子里，他们不可能听不见，所以这应该就是先生说的，用来蛊惑我的声音了。敲门声消失之后，我捏住香，开始默念先生教我的经文，念了没多久，忽然听见耳边一阵阵的脚步声传来，这声音不是从身边，也不是从门外，而是从天花板上传来的，让人听了第一感觉就是，上面有人。我仔细辨认着这个声音，已经确定这声音和刚刚的敲门声是一路的，于是我抓了一些米，往天花板上砸，也是一样的，很快声音就没有了。之后就一直是安静的，期间我听见到一两声父母亲在外面说话的声音，不知道他们那边进行的怎么样，这时候香已经点了一半，这是我第一次觉得香会点得这么快。后来，就再没有声音出现过，直到香快点干了的时候，我忽然听见客厅里传来啪的一声，只见茶几上的一个玻璃杯无缘无故就掉在地上摔碎了。我立刻伸手去抓米，然后朝着玻璃杯摔碎的地方砸过去，整个过程除了玻璃杯无缘无故摔碎，没有发出任何声音。正在我神经绷紧的时候，客厅的门忽然开了，我看见父亲走了进来，他看到惊愕的我，对我说外面已经结束了，然后问我说我没事吧。我这才松了一口气说没事，然后他看见地上摔碎的玻璃杯，于是说让母亲来把它扫了。说完他就重新出去了，整个过程刚好一炷香的时间，我拿着的香已经烧到了梗，只剩下一点火星子，我已经做好割破手指的准备了。我不知道手上的香是不是可以扔掉，先生没有说怎么处理，我于是不敢乱丢，就来到了外面，打算问先生香该怎么办。只是当我来到门边，透过窗子往外看的时候，猛地发现不对。因为透过窗户我看见先生还在用镇子在空中画着符一样的东西，而母亲在一旁烧着纸钱，父亲则端着鸡血站在一旁。看到这里的时候，我猛然意识到外面还没有结束，而且在窗户的倒影里，我似乎还看到了有个人影站在我身后。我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看向香，可是香已经彻底熄了，我于是转身往茶几边扑。刚刚进来的不是父亲，我这才忽然想起先生说的，无论我看到什么，都用米去砸就对了。可是才转身，我就看见整个客厅里似乎蒙了一层淡淡的黑色，就好像眼花一样，而茶几上的刀子已经不见了。我立刻将手指伸到嘴上去咬，在这时候，脚步声、敲门声、碰撞声都齐齐响了起来，就在我身边，一起响了起来。后面我到底有没有完成，我没什么印象了。我觉得我有短时间的失忆感觉，就像晕过去了一会儿一样。总之等清醒过来的时候，我的手指已经破了，还在流血，而且一阵阵地刺疼。我摸了摸胸口，进了血的符纸已经贴在那里了。而周围则是一片寂静，地上那个摔碎的玻璃杯依旧是那样，只是唯一让我觉得有些奇怪的，是我觉得自己有些恍惚。我透过窗子看向外面，先生他们还在继续，我于是坐到茶几边，然后开始诵读先生教我的经文，一直到门再次被打开。在门被打开的时候，我从茶杯里抓了米，然后看见是父亲，然后二话不说就往他身上砸。父亲躲了躲说，石头，别砸，我们已经弄好了。接着先生和母亲也走了进来，先生对我说外面已经弄好了，让我可以停止诵念了。我这才放下了挥着的手，里面还有一半的米没有撒出去。先生看见了地上摔破的玻璃杯，问我没发生什么事吧，我回答说刚刚父亲进来了一回。父亲听了看向先生说，他一直都在旁边帮忙，根本就没离开过。然后我把刚刚的经过说给了先生，父亲听了说好悬，差点我就出去了。可是我看见先生的脸色忽然变得凝重起来了。他在地上找到了香梗，问我说是不是香掉了，我回答说香点完了。我咬破了手指给符纸进了血，将符纸贴在了胸口，
然后就丢了香梗。说出这些话的时候，我自己也觉得惊讶，我竟然很连贯地说出了我根本记不得的事，如果用一个词来形容，就是说谎。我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这么说，但是先生问到的时候，我就自然而然地说出来了，尽管我一点都不记得了。先生听了，眉头才舒展了，说道，这样的话就没问题了。然后他让我把符纸拿下来，当即就在屋子里烧了，随即又让母亲将摔碎的玻璃杯给扫了。但是要记得，在扫之前要先烧一张纸钱，因为玻璃杯可能被碰过，带着煞气，先要解了煞气。母亲都一一照着办了。我问说，外面怎么样了？先生说，虽然有些困难，但好歹搞定了。他说，最近一阵子，浴室里可能就没有镜子了。先生说，浴室的镜子可能成了一个载体，让那东西可以附在里面，他刚刚已经用鸡血在上面画了一个咒，算是先破了它可以附身在上面的阵，然后再用符纸贴满了，做了应该有的仪式之后，就用火烧了，边烧已经敲碎了镜子，过会儿就埋到村口的桥底下去。我问，为什么要埋到桥底下？先生说，修桥的地方都有东西镇着，把这些东西埋在桥下，他们容易被镇住。我这才理解了，先生说他现在和父亲去，让我在家里最好不要出去，在他们回来之前，最好先不要接近浴室，我都答应了。做这种事情，如果你不通灵，其实是看不出来什么的，只会看到先生一个人在那里舞来舞去，至于被驱散的东西，是根本看不见的。母亲就是这样说的，她说她什么也没看见，但是感觉身边总有股阴风在吹，这应该就是拿东西的痕迹了。父亲和先生去了很久，大概在桥下还要有些什么仪式，母亲安慰我说会好的，让我不要担心。其实这么久，我自己已经习惯了，只是自先生他们走后，我脑袋里就一直浮现出我在窗户里看到的那个影子，总让我觉得毛骨悚然的，好似有一双眼睛就在屋子里盯着我的一举一动。大概我不时地四处张望，母亲觉得异常，就问我说怎么了，我说好像觉得屋子里有人，我这一说吓了母亲一跳，她说我可不要乱说。我也不大确定，说就是这样觉得，也可能是神经绷得过于紧张了。接着我问了母亲另一个问题，我问说奶奶家会供奉着驱邪的东西，可是我们新家却从来不弄这些，这是什么道理？难道是因为父亲和奶奶之间有嫌隙，所以才不这样做的吗？母亲回答说，当然不是，她说新家有别的东西镇着，不用供奉这些东西，供奉了反而会伤了镇邪的东西。新家有镇邪的东西，我还从来不知道，母亲说我不知道是很少提起，我也没问，这是新房建了之后奶奶放进来的，她说新家和老家格局不一样，不适合供奉老佛祖之类的东西，更何况父母亲那时候经常不在家，供奉老佛祖是要天天上香换烛火的，父母亲也顾不来，于是就请了别的镇邪的东西。我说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，母亲说就在客厅正对着的屋檐下十步外，那东西是埋在地下的，用一个石盒子装着，是一只铜狮子。我问母亲为什么是狮子，母亲才说狮子的吼声可以破除一切阴邪和阵法，因为是镇宅子的，所以才用了狮子。我这才明白了过来，我又问那么老家有没有这样的东西，这问题好像问倒了母亲，母亲说从来没有听奶奶和父亲提起过，应该是没有吧，而且奶奶家一直供着老佛祖之类的东西，奶奶自己不是也说了，格局不同，镇宅子的东西也不同，所以老家多半是没有这东西的。照母亲的说法，难怪我看见的那人影要附身在镜子里了，原来是家里有铜狮子镇着，那么这样的话，我刚刚看见的人影多半就是错觉了，因为有狮子镇着，家里还请了门神，客厅里是不可能有那东西的。可是我又觉得说不通，因为之前在我房间里，周先生说有两个亡魂跟着我，如果家里有狮子镇着，亡魂是不可能进入宅子里的才对。想到这里，我忽然想起奶奶曾经和我说过的一件事来，让我惊得汗毛都竖了起来，一阵阵地冷意从脚底一直往头上钻。第40章，想到了关键的地方。奶奶说的这件事是我13、14岁时候的事了。
有一次，其他村的人请了奶奶去帮叫魂，生魂倒是叫回来了。可是奶奶觉得这生魂叫回来的很奇怪，好像生魂就一直在生主身边一样。于是奶奶就忍不住多问了两句，问他家有没有镇宅子的东西。他家说有，是在建房子的时候，看地的地师让他家埋了一只貔貅在宅子底下，打地基的时候就一起埋下去了。奶奶不是先生，听到这里总觉得哪里有不对劲，于是就告诉他家说着生主的魂是叫回来了，但保险起见还是找个正儿八经的先生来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奶奶为什么会这样建议呢？要从这人丢魂说起。他经常会半夜到屋檐下蹲着，傻乎乎的也不知道在干什么，家里人问他在干什么，他就傻里傻气的回答说他在看自己魂。这人平时多么正常的一个人，于是他家觉得是丢了魂，就找了奶奶来，才有了后面奶奶的质疑。奶奶说，他说的话也许是真的，他也许真的看见自己的魂，加上后来奶奶叫魂的感觉，好像就是从身边把魂叫了回来，所以才多问了。他家说，找了先生来看过，但是并没有看出什么，奶奶就推荐了周先生，他们家也去找了。后来周先生去看了，据说是他家家里有两只恶鬼，一只跟在生主的身边，另一只则盘踞在堂屋的正堂上，也就是供香火的地方，吸取他家的福泽。他家说不是有镇邪的东西，怎么还会有恶鬼进来？后来先生仔细看了他家的格局和方位，最后问题竟然是出在院子里的一棵桃树上。这棵桃树是他家两年前种的，据说当时有个先生说他家风水聚不起，容易招煞，应该在风水位种一棵桃树用来聚风水。为什么是桃树呢？因为容易招煞，桃树镇邪，这些也都没有问题。不知道是这个先生的确是乱弄，还是有心害他家在种桃树的地下，他让这家人要埋上一件银器作为聚风水的核心东西，他家也照办了。周先生看了之后说，问题就出在这件银器上，他家埋的是一只银锁，用金布包了，再拿一个小盒子埋在了地底下，然后把桃树种在了上面。据说这棵桃树是成树，就是有些类似于移栽，移栽前是已经结果子了的，可是种上去之后这两年硬是没结过一个桃子，但是它长得倒是很壮实，枝叶也很繁茂，花也开得密，就是不结果。他家本来也不是拿来种果树的，所以也就没在意，直到这次生主丢魂请了周先生来，才看出不对劲。周先生了解了他家镇邪的方位之后，才告诉他家这棵树不是拿来聚什么风水的，而是用来破他家的格局的，这样的话他家镇宅子的东西就没用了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明明有东子镇着宅子，但依旧有恶鬼肆虐。周先生还告诉他家，这棵桃树之所以不结果子，就是供养桃树结果的这些气被两只恶鬼给吸了，换句话说，这棵桃树已经成了这两只恶鬼附身的地方，至于是从哪里招来的，就要问那个替他家看格局的先生了。但是周先生说，一般来说，只要这样破家宅的局设下了，就算不刻意招，也会有这些东西自己找上门来，所以他也不好断定到底是那个先生招过来的，还是这两只恶鬼自己来的。这就说到了生主为什么丢魂，主要就是可能被恶鬼吓了，然后有恶鬼跟在他身旁，让生魂不敢靠近，才有了后来奶奶招魂之后的疑惑。至于为什么不附身，周先生说他也很疑惑，因为恶鬼是害人的，你不去招惹他，他也会招惹你，这样只跟着却不附身，却的确让人意外。这点到底是什么原因，自始至终也没有弄明白，后来也就没有再继续追究下去了。周先生让他家把桃树挖了，先断了恶鬼附身和气的来源，然后他家挖出了埋在下面的银锁，才发现银锁已经彻底变成了乌黑。周先生说，这东西还不能乱扔，得好生送出去，最好是埋到桥下面去。他家都照着做了，挖了桃树，送了银锁，又在家里做了一场法事，后来请了一尊弥勒佛供着，之后就再没出过事了。想到我们家的情形，这不是和那家人一模一样吗？可是我们家院子里根本没有种树，但是我确定一定有破家宅的东西在家里，否则不会有这样的事发生，
只是让我觉得不解的是，奶奶自己经历过这样的事，她怎么会联系不上两件事的相似，连我听过一遍都能猛然想起，我不相信奶奶会想不起。还有就是先生，他会看格局，我不信他没看出来，可是无论是奶奶还是先生，都从来没有和我们说过，甚至提都没有提起过。这又让我忽然想起之前的一件小事，就是在发现我被亡魂附身之后，无论是奶奶还是先生，都坚持让我一个人住在原来的房间里，直到这回我再出事，才有父亲和我一起睡，是不是这里面也有不寻常的另一层意思在里面？我越想越惊，如果我不是相信奶奶和先生的话，我一定会觉得他们是故意害我了，明知我有危险，依然让我置身于危险当中，而且很多事情，我觉得奶奶和先生不是不知道，不是解决不了，可总让我觉得有一种他们装作不知道，故意拖着不去解决的意味。就比如我每次的失魂，先生就住在我隔壁，他作为一个先生，对这些东西是很敏感的，不可能我已经被勾出去了，他也察觉不到，如果真是察觉不到的话，那么他就不会有这样的本事。相反，我觉得他是故意让我被勾出去，但是他这样做的目的是什么？这些事我不知道母亲有没有看出来，当时我却不敢和母亲讲，第一是怕他误会奶奶和先生，第二则是怕他担惊受怕。我于是小心翼翼地问母亲，我怕有些事先生已经和他们说了，但是却一直瞒着我，就像我四岁时候被大老鼠拖的那件事一样。我问说，既然家里有狮子镇着，为什么还会有亡魂盘踞在家里？难道是镇宅子的铜狮子不起效了吗？母亲反倒被我的问题弄得恍然大悟的感觉，她惊奇地出声说，石头，你说的对呀，家里有镇邪的东西，可那些邪乎的东西又怎么进得来的？然后母亲自己也开始各种想不通，她说，等先生回来这事得好好问问，母亲不是演员，我觉得她是真不知道，既然母亲不知道，那么父亲也自然就是不知道了。后来先生和父亲做完回来了，母亲真就问先生了，先生听了母亲的问题之后，竟然一点也不惊讶，这说明他已经注意到这个问题了，只是一直没跟我们说，当然母亲还没联想到先生刻意害我们之类的这些，他只是怀疑说这只铜狮子是不是不管用，所以才会这样，父亲压根就没想过这个问题，表情和母亲听我说起这个问题的时候一样，也是恍然大悟一样。只是在交谈之中，我发现父亲好几次都会一直盯着我看，也不知道是为什么，每次都看得我发毛，我总觉得父亲的眼睛里有些别的东西，很不自然，但一时间我又想不到什么，只能想是不是因为那晚上我举动异常的缘故。或许是我自己太敏感了，也说不一定，眼下我们的注意力都盯在先生身上，都期望着他的答案，然后先生才说，我们家镇宅子的东西被人设局破了。听见这样的答案，父母亲很激动，他们说他们也没有什么仇人，是谁要来害我们家，先生说目前这个人是谁他也不知道，只知道已经被破掉了，而且很难解决，因为这个局存在的时间太长，甚至已经完全替换掉了镇宅子的铜狮子，换句话说，铜狮子很早就不管用了，竟然是这个局起到了镇宅子的作用。先生说这个局很精巧，不凶不吉，他会一定程度上保护家宅平安，但是也会招来一些祸祟，他的精巧之处还在于，如果你破了这个局，就要出人命。先生说，破这个局的代价，就是要这个家里的人需要有一个人用命去偿。我实在想不出这个人会是谁，因为父母和村里人相处十分融洽，都没和人拌过嘴，连一些邻居都夸赞父亲和母亲好相处。而至于奶奶，虽然奶奶性格锋利，但是在村里十分受人尊敬，或许是有人嫉妒也说不一定。眼下先不去说这个，我问先生说那个局设在了哪里，先生说在我们家屋外的那个死角，也就是上回找到老鼠洞的地方，那次先生就觉得那地方的地气怪，一般来说死角这些地方都有些阴气重，但是先生却感到那里地气非常活跃，而老鼠是五种通灵的动物之一，它最能察觉得到地气活跃的地方，所以才会在那里打了一个洞，作为安身的地方。
原来从上次家里出现老鼠，先生就已经察觉到了，只是一直没说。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我家里一直没有老鼠，但是忽然就会有老鼠出没，竟然是因为这样的缘故。既然说到这里，我问先生，那奶奶知道这件事吗？先生毫不隐瞒，他告诉我们说奶奶一直都知道这件事，或许还知道这个局是怎么来的。